哎呦，我的个坏了！你分不清冬天夏天吗？你搁这咋了？我搁这等你了，从去年都搁这等了。但俺不喝，你双雄没事，那找个领人地也管着呢。我本来想上那个凉凉地的，我怕费着了，你手下过去了，我找不着你了。天天都能啃吃吗？我老天爷，能破本搁这晒一天了。我天天又没啥事啊，我就熬这一顿的。哎，我也是服气了，真的，没见过能下得来的。你这能上网呢，滴溜啦啦的。这可是好事，我跟你说，五，你今天别去了，这幌子你服不了。我咋服不了了？我吃啥服不了？我说你吃不了都吃不了，知道吧？我咋吃不了了？你我那没法吃，我看到你是。你咋了你啊？现在给我学的动手动脚的，还偷袭我的还，你看看，你不知道吗？我练过。哎呀，你找你吃啥你？我看你有点人味，知道不？这个我吃不了你就算了。好气啊！回家吧，天早不完的事，你问我。越不叫去我越去。那你咋能不要脸？小不要脸！我都已经刚到思路。你真烦人！航哥，花你啥给狗撵的呀？哪有狗啊？我断他了。我给你带的牛鞭，他给撵教养，比熊都难塞。哎呀，那都能不要脸吗？非得给人家吃这一嘴吗？咋了？吃的这咋了？那又吃不了？别给他打锣了，我都不能听见他的声音。那你不能离他远点，非得给他搁一嘴来。你说的那都是屁话，我想带他来咋的？我吃的这咋了？我从去年都等到这味儿了。那你那能不要脸？谁给他等的？你那能也废话？我又没等你。那我也没说带你来吃啊。都把卖死了，个人干个人回去，知道吧？你听着跟狗咬架的样子。我看了，说你教的最狠，我不塞回去。我睡觉去。你看你不吃吧，你光睡觉。我能不吃啊？我当老板的命还能需要我干活？等会我再来。食材已经准备好，下边就往河里扛。土兄大火猛顶，活动一到位，就差跑兄弟塞起来。来了，土兄。航哥，找你有点事了。有啥事你说。家里边装修房子了，你看你拿宽敞呗，给我摸两个。我给你说个法吧，如果你需要资金周转，你可以试试抖音钱包里的放一键，打开抖音我的钱包放一键，点击查看额度，最高可及30万，还有不定时的免息活动、返现活动，等你工资到账还了都行了。那可以，关键时候还得是你。我说你带赛来没能好穷，就你的饭吧。起锅烧油，葱姜各种大料搞里头，把牛鞭搞里头，来点生抽、老抽，三盒制水吃里头，盐味精、鸡精、白糖、调口，盖上锅盖100定数。开锅吃饭，吃滚蛋！青红椒、蒜瓣子搞里头，我这一天不会增加上来了。怎么的？转头吃饭。我觉得你回家好了。我吃饭再说啊。没吃过咋了？就是说。我想吃啊。这个菜叫胖子做绝了，真够味。味道杠杠的，拉馋的很，带劲的很。正式吃，吃不完了不愿意走，知道不？叫你会跟着人家这个吃，跟人家那个吃。快点吃，还得老这边集合，我搁床西头等着你。我也去。你咋讲？你上哪去？上寒霜。那我就去啊。你真，你吃饭回家吧。哪能啊？有你啥事？